话说夏侯渊同张合去攻打阳平关，就先输咗一阵。第一，曹操亲自带兵做前队，行得几行，咦？见到山势险恶，树林丛杂，路径又唔熟，不过怕中咗埋伏，咪啦，下令翻转头，翻到去营寨就同许褚随访话啦。我早知道呢处嘅地势系咁险恶嘅呢，我就唔起兵嚟噶啦。许褚话啦，不过嚟都嚟咗啦，主公就唔好怕辛苦啦。第日，曹操骑住马，净系带许褚、徐晃两个人跟尾，出去侦察下张卫嘅营寨。他们三个人骑住马转过了山坡，就望到张卫的兵营了。曹操看了一轮，用条马鞭指住的兵营说，敌军的营寨这么坚固，一时都很难攻下他的。话口未完，背后嘘的一声呐喊，哇，啲箭啊！嚓嚓声好似落大雨咁飞过嚟呀！弊啦弊啦，杨昂、杨任兵分两路杀过嚟啦！嘿，吓到曹操面都青。许褚大声高叫话：我嚟顶住贼兵，徐公明你好好保护主公。哇！许褚人怒喝一声，舞起大刀，纵马上前，一个打两个。许褚好似只发咗狂嘅老虎咁。杨昂、杨任打唔过佢，回马就走。咁其余啲人就更加唔敢上嚟啦。徐晃保护住曹操，快马加鞭跑过咗山坡。哇！前边又有一彪军马嚟到，嘿嘿，好啦好啦，原来系夏侯渊、张合佢哋两个听见喊杀声，所以啊带兵杀嚟接应。于是呢杀退咗杨昂、杨任，安全咁护送曹操回营。曹操呢次有惊无险，就重重咁赏赐佢哋四员大将。咁自从呢次之后呢，双方都各自坚守阵地，相持咗足足五十几日，就系冇打到。呢一日，曹操突然间下令撤退噃，贾诩就摸唔着头脑咯。佢问：而家贼兵嘅力量都未见得系点强大啊？主公点解一下要撤退呢？我咁谂嘅，贼兵每日都严加防备，想一下就打赢佢系唔得嘅。而家我摆出个撤退嘅样子，使到敌人松懈啦，不加防备啦。然后我用马军包抄佢后方，突然袭击，咁就实赢佢嘅。啊！丞相神机妙算，高不可测，高不可测啊！好，夏侯渊、张合两将听令。于是曹操就命令佢两个分兵两路，各带三千马军，由小路包抄阳平关嘅背后。而曹操自己呢，就率领大军拔营撤退。杨昂啊，听见话曹兵撤退啊，即刻就同杨任商量要趁势追击。杨任话啦：曹操诡计多端，又摸唔清佢嘅真实情形，唔好去追啊。杨昂话啦：杨将军你唔去，我自己去。杨任猛咁劝佢都唔听，终归杨昂啊点齐五个寨嘅兵马，一同出发去追击。只是留返些少兵士守营啫。点知呢一日啊，忽然落起大雾，迷迷茫茫，真係打对面都睇唔见人。大家唔知有冇喺深山遇过大雾啦。哇，哎呀，白蒙蒙一片，都唔知道边处係天边处係地㗎。所以杨昂嘅军队行到半路呢，就唔敢再行啦，唯有暂时閘住先。而家讲下夏侯渊，
据说连嗰支马军呢抄过咗山后就遇着大雾，又听见人声马叫，就派有伏兵。嘿，都唔理得咁多啦，就急急催促啲兵马快啲行。咁啊喺大雾之中呢就行错咗路噃，无意间就行到杨昂嘅营寨嗰度。嗰啲守寨嘅兵仔听见掘掘嘅马蹄声，仲估阿杨昂带兵翻转头添啊，就开门放佢哋入嚟啦。曹军一涌而入，咦，见你个空寨就放火嚟烧啦。咁留喺度守寨嘅兵仔咧，细佬掟得摩咯，掉低营寨唔理，就各自逃生。等到大雾散啦之后，杨任带兵嚟救，啱啱接触同夏侯渊打咗几个回合咁多，背后张合嘅兵嚟到啦。杨任顶唔住，就杀开条血路跑翻去南郑。南郑呢就系、是、汉中郡嘅郡城，咁啊张鲁嘅大本营就喺呢处嚟。南郑系喺陕西省西南部，就接近四川省嘅北部，即系今日汉中市嘅东边。咁啊，当大雾散咗，杨昂知道消息就想翻转头嘅时候，营寨已经被夏侯渊张合占领咗啦。同时曹操嘅大队军马又喺背后赶到嚟，咁两边夹攻，四围冇路。杨昂想突围冲出去，正正撞着张合就打起上嚟，结果呢就被张合杀咗。张卫啊，原来坐镇阳平关，佢一知道杨昂杨任打败咗，所有嘅营寨又已经失咗啦，就放弃阳平关喺半夜逃跑，于是曹操呢就占领咗阳平关。一讲啊，张卫同杨任啊翻到南郑见张鲁，张卫就话啦：皆因杨昂杨任塞咗隘口，故此守唔住阳平关啫。咁张鲁就好嬲啦，要杀咗杨任。杨任话啦：我曾经劝过杨昂，叫佢唔好去追击曹兵，佢唔听我劝，所以先至有呢次失败嘅啫。请主公你再派我带一支军队去挑战，我必定斩咗曹操翻嚟。如果打唔赢，我甘当军令。杨任真系立咗张军令状交俾张鲁，然后点起二万军马出到南郑城外扎落营寨，准备再战曹军。呢一日，曹操喺大军未开动之前，就先派夏侯渊带五千人马，沿住去南郑嗰条大路侦察，咁啊同杨任嘅军队发生遭遇，两边都摆开阵势啦。杨任啊派部将枪骑出马同夏侯渊交锋，点知道唔到三个回合，就俾夏侯渊一刀就劈咗落马。咁杨任输咗第一场啦，亲自挺枪出马，同夏侯渊大战咗三十几个回合，不分胜负。夏侯渊啊诈输走人，杨任喺后面猛追上去，哈哈，仲系夏侯渊使得，佢用拖刀继续劈死咗杨任。嗰班败兵就倒血罗鞋咁搏命掟翻去南郑啦。曹操知道夏侯渊得胜，即刻进兵直逼南郑安营。张鲁啊放晒手脚，连忙召集文武官员嚟商量。严普话：我推荐一个人可以打赢曹操手下咁多将领嘅。好啊，好啊，系边个呢？主公，庞德以前跟随马超嚟投靠主公嘅，后尾马超去西川嘅时候，佢因为病就冇去到，一直都留喺南郑，承蒙主公嘅恩德养住喺度。而家叫佢同曹操作战就啱啦嘛。系噃，张鲁好高兴啊，即刻召庞德嚟赏赐咗好多嘢俾佢，然后点起一万军马交俾庞德去迎战曹操。呢一日，庞德带住人马喺离城十几里嘅地方摆开阵势同曹兵对敌。庞德纵马出阵挑战，曹操喺渭桥作战嘅时候领教过噶啦，知道庞德嘅本事好高强，就嘱咐佢嗰班将官话啦：庞德系西凉勇将，
原来是属马超的。今日虽然跟了张老，看来他的心是不满意的。我好想得到这个人啊，你们去跟他打呢，都要打慢的，拖住他，消耗他的体力，然后生擒他。得令，安排好了，由张合首先出马，打了几个回合就退。夏侯渊呢，亦都是打了几个回合就退。徐晃跟住出去，打了三五个回合亦退了。临尾就轮到许褚，乒乒乓乓激战了五十几个回合亦都退了。庞德的力战四将毫无惧色，坑啊！所有的将领都在曹操面前夸赞庞德好武艺啊！咁曹操个心啊越发喜欢庞德啦，佢同大家商量话啦，点先至得到佢投降呢？贾诩话：我知道张老手下有一个谋士叫做杨松，此人极之贪钱嘅，主公暗中派个人送啲金银珠宝俾佢，叫佢喺张老面前讲庞德嘅坏话。咁就有办法将庞德拉过嚟啦。呢个办法可以，但系我哋嘅人点先至入得南郑城呢？咁啦，主公，听日再交锋嘅时候啊，我哋就诈败，放弃营寨撤退，等庞德咧占领咗我哋嘅营寨，然之后呢？我哋喺当晚三更半夜就去劫营，咁庞德就必定退翻入城嘅。我哋事前就选定一个会讲说话嘅军士，扮作佢哋嘅兵，趁住乱嘅时候呢，混杂喺佢哋嘅兵里边，咁就入得城啦嘛。哦，咁样可以。于是就选咗一个精明仔细嘅下级军官，重重咁赏赐佢。然后拿出一副金掩心甲，叫他贴肉着好，外面着着汉中兵士的制服，还带了封信，预先在半路匿埋等候，就按照计划行事。到了第日，先派夏侯渊和张合两支军队远远去埋伏好，跟着叫徐晃去挑战。徐晃打了几个回合就诈败逃走，庞德就率领人马掩杀过去，就打到曹兵全部撤退。庞德占领了曹操的营寨，见到说好多粮草留在树，呵呵，都不知几高兴，立即就派人去报告张老，一边就在营寨摆酒庆贺了。点知道当晚二更过后，忽然三路起火，当中是徐晃、许褚，左边张合，右边夏侯渊，三路军马一齐杀嚟劫寨，庞德拿手唔成势，只有匆忙上马冲杀出去，向住南郑城啊猛跑。背后呢三路兵马狂追，庞德啊急急嗌开城门，带住人马就一拥而入。咁喺呢个时候呢，曹操嗰个间谍啊已经跟住庞德军队混咗入城啦。佢一直去到杨松嘅住宅求见，话：魏公曹丞相好仰慕杨大人，专登叫我送一副金甲嚟，仲有一封密信要呈俾大人。杨松啊欢喜到眼都蒙晒，佢睇完信就对嗰个间谍话啦：你翻去回复魏公，请佢放心得啦，我自然有好办法嚟报答佢嘅。杨松打发咗个间谍走。漏夜就去见张老，话庞德啊系受咗曹操嘅贿赂，故意打输呢一仗嘅咁。张老一听就信晒，嬲到不得了，嗌庞德嚟省佢一餐，而且仲要杀咗佢添咁。阎婆就苦苦咁劝谏，唔杀得噶咁。张老就话啦：你听日出去打过，唔赢就斩。准。命，庞德好义气咁翻去。第日，曹兵攻城，
庞德嘅大兵冲出去厮杀，曹操叫许褚去迎战，打咗几个回合，许褚诈败走人，庞德唔系死追啦，追下，只见曹操骑住匹马骑喺山坡上面嗌：庞将军，你仲唔及早投降？庞德一谂，哼，捉到曹操啊，顶得一千员上将啊！一拨马头，猛加一鞭，飞跑上山。哇呵！一声呐喊，突然天崩地裂，庞德连人带马咁沙咁跌咗落陷坑里头。四围早就埋伏定嘅兵卒啦，一涌上前，又勾又索，活捉咗庞德啊，压住上山。曹操一见压庞德嚟到啦，立即落马，喝退啲兵卒。亲自同庞德解开啲绳，问佢愿唔愿意投降。庞德个心谂张鲁待自己咁好嘅，就情愿投降啦。曹操啊，亲自扶庞德上马，一拍咁翻去营寨啊，又故意使到城里边啲人望见，咁啲人报告俾张鲁听，话庞德啊同曹操骑住马一拍咁行啊咁。张老更加信杨松讲的说话是真的了。第一，曹操在南郑城的三边竖起云梯，飞炮攻城，攻势非常之猛烈。张老睇白顶不住了，就跟他弟弟张卫商量。张卫说，放火烧晒粮仓和库房，由南山撤退去巴中死守了。巴中在四川省的东北部，在南郑的南方，就跟南郑离开不是怎么远的。但是杨松说了，不如开门投降还好呢。唉，怎么好呢？怎么好呢？张老还是犹豫不定。张卫说了，大哥，烧了就走了。唉，我本来一向都想归顺国家的，这个想法总是不能够实现，而家又不得已要逃亡。唉，这些粮仓库房都是国家的财产，毁坏了它就不好的，不好烧啊，不好烧。于是张老下令将所有的粮仓库房啊都锁起上来，贴上封条。等到当晚二更，张老带着全家老小打开南门就杀出去突围了。所谓网开一面，曹操的吩咐不要追。当曹操带兵进入南郑之后，见到张鲁将粮仓库房全部封存，心也很感动，就派人去巴中劝张鲁投降。张鲁想投降，但是张卫不肯。杨松这个奸臣呢，偷偷使人送信给曹操，叫他进兵，自己做内应。咁曹操得到信就亲自带兵去巴中，张鲁派张卫出去迎战，就被许褚杀了。张鲁想着无谓硬打了，还是死守了。杨松说了，到现在还不出去打过啊，即是坐在树等死的啫。我嚟守城，主公你亲自出马去决一死战啦。唉，好啦，张鲁同意，但系严普啊劝佢唔好出去，张鲁唔听，就带兵出城啦。唉，点知道都未曾交锋啫，后军已经送人啦，得了嘅咩？张鲁急急啊退翻转头啦，曹兵喺后边猛追，张鲁跑到城下，哈！杨松竟然闩死到城门唔肯开噃，张鲁无路可走啦。曹操喺后边就追到嚟啦，大声叫佢投降。唉，张鲁长叹一声，下马跪喺地下投降系啦。曹操好欢喜啊，而且念在张鲁封存仓库咁好心，就优礼相待，封佢做镇南将军。严蒲等等一班的官员呢都封到裂口，于是汉中全个地区都平定晒了。曹操下令各个郡都要委任太守去治理，又设置都尉来到负责军事，
对全军的士兵都大加赏赐，嘿嘿，唯有杨松这个奸鬼呢卖主求荣，曹操下令拉去街市斩头示众，嘿嘿，真是抵死有余啦。正是防言卖主逞其功，积得金银总是空，家未荣华身受禄，令人千载笑杨松。咁啊，曹操已经取得咗东川啦。主簿司马懿就建议话啦：刘备靠欺诈赶走咗刘璋，西蜀嘅人心都未服佢嘅。而家主公已经得到汉中、益州震动啊！主公若果立即进兵去攻打，势必瓦解嘅，时不再来，机不可失啊！曹操话：唉，人苦不知足啊！咪得咗陇右嘅地方，仲想攻埋西蜀添啊！刘协亦都劝曹操话啦：司马仲达嘅意见系啱噶，若果稍为迟一啲，咁刘备民有诸葛亮咁好嘅治国人才，冇有关张呢啲勇冠三军嘅大将嚟帮助佢，西蜀嘅人民一旦安定落嚟，佢哋紧守关隘，到其时就打佢哋唔到㗎啦。而家唔能够去㗎，时卒太过劳苦囉，要等佢哋休息下至得㗎。咁曹操就按兵不动啦。曹操啊，虽然係按兵不动啊，至西川嘅百姓啊，听讲曹操已经占据咗东川，估计佢必定会嚟夺取西川㗎。初时啲谣言传嚟传去，真係搞到一日之间都吓惊几魂。刘备就搵军师商量啦。孔明话：我有一条计策，可以使到曹操自己退兵嘅。哦，有咩好计策呢？曹操一直都摆咗一支军队驻扎喺合肥嚟，因为佢要防备孙权啊嘛。如果我哋而家将江夏、长沙、贵阳呢三个郡还俾东吴，再派一个口才好嘅人去同佢哋讲明利害，使到东吴起兵去袭击合肥，一牵制住佢，曹操就必定要带兵翻去南方噶啦。啊，咁啊系啊，派边个做使者好呢？依直出嚟话啦。等我去呢。刘备好欢喜，就写好封信，准备好礼物，叫伊直先到荆州同关文祥打个招呼，然后再去东吴。伊直去到末陵拜见孙权，孙权就问佢啦：你嚟有咩事呢？上次诸葛子瑜去交涉，要攞返长沙等三个郡。当时因为军师出咗去视察，所以交割唔成。而家有命令嚟通知要送还俾君侯你。至于荆州南郡零陵，本来系想一齐送还嘅，但系最近俾曹操占据咗东川，使到关将军无容身之地咯，所以就暂时唔能够送还啫。而家合肥嘅防守空虚，希望君侯起兵去攻佢，使到曹操撤兵返嚟南方。咁我哋主公一占领咗东川，就立即将荆州全土送还。请先生返去宾馆休息先，我仲要商量下。於是伊直就告辞走啦。孙权就搵佢嗰班谋士嚟研究啦噃。张超话啦：刘备因为怕曹操去打西川，故此想出呢条计嘅啫。不过虽然系咁，而家曹操正喺汉中嚟，我哋乘机去攞咗合肥，亦系上策嘅。孙权同意张超呢个意见，就打发伊直翻去西川。呢头呢就准备起兵去攻曹操啦。他首先命令老叔去接收长沙、江夏、贵阳三个郡，
在六口驻兵，调吕蒙金陵回来，同时呢又去余杭调灵统回来。过了几日，吕蒙金陵回到来先，吕蒙就献计话，曹操叫卢光太守朱光在宛城驻兵，开垦了好多和田，收成了谷，全部就运去合肥做军粮，我们先打宛城后攻合肥就啱了。孙权同意，就任命吕蒙金陵做先锋，蒋钦潘璋押后，孙权自己带着周泰、陈武、董泽、徐盛做中军。当时程普啊、黄盖啊、韩当这三员大将啊，因为分别在各地镇守，所以这次就没一起出征。孙权的大军渡过了长江，先夺取了和州。和州的州府就在现在安徽省和县，就乃是当时的江防重镇来，跟着就直逼宛城。宛城太守朱光，他一方面就派人去合肥求救，一方面就坚守城池，加强防卫，不出来打。这一日，当孙权亲自来到城下视察的时候，城上就猛咁射箭落嚟，密到好似落雨咁，有支箭用射中孙权的罗山添，防守是好严密的噃。翻到营寨，孙权就问大家话，怎样才能打得破他的宛城呢？董泽说，派些军事担来堆起个土山来攻他呢。徐盛说，那不如竖起云梯，搭起到拱桥，居高临下来攻城还好啊。吕蒙说，不好的，你的法子都好浪费时间才能做得成，合肥的援军一到就没办法攻他的了。而家我军初到，士气正系旺盛，正应该趁住呢一股锐气奋力攻击。我建议听日天一光就进兵攻城，午时到未时咁上下，就一定可以攻破佢噶啦。孙权听从佢嘅意见，于是第日朝早五更饱餐一顿之后，三军一齐出发攻城。城上啊，又射箭又掟石头落嚟，哎呀，都好难靠近。金陵奋起神威，手执铁链，唔理佢箭石横飞啊，搏命咁擒上去。朱光啊，叫啲弓箭手一齐咁射佢。金陵拨开箭篮，一链发过去就打低朱光。吕蒙亲自擂鼓，嗰班士卒啊，哇呵咁一涌而上，乱刀斩死咗朱光。头头一死了，其余那些人就投降了。吕蒙真的没有估计错，占领宛城的时候才是辰时，即是现在讲八点零钟。张辽本来带着兵赶来救的，行到半路就听见哨马报告说宛城已经失守了，就即刻回兵回合肥了。孙权进入宛城的时候，灵统亦都奉命带兵来到。当日孙权慰劳大家之后，大大犒劳三军，重赏吕蒙金陵和所有的将领，设宴庆功。吕蒙就好谦虚，让金陵坐在上位，盛赞他的功劳。饮到咁上下，灵统一想起金陵杀父之仇，又见吕蒙猛咁赞他，霎时间怒从心上起，恶向胆边生，就碌大双眼盯实金陵好耐好耐。忽然间，一手在左右个卫士身边拔出把剑，企出嚟话：饮酒冇咩助兴，大家睇我冇剑呢？金陵明啦，啪声推开张台企起身，双手拿起两支戟夹住，一个箭步行出去话：睇我喺眼前洒戟！咦，仇人见面分外眼明，各位欲知后事如何，就且听下回分解。